被毛主席说赶了3回。然后今天我们挪到了中央公园南区北门大门口，然后这边又被这个不知道是物业还是社区啊，人也不让在这儿摆。然后我们就挪到这个小巷子里面，小巷子里面也不让摆。然后明天的话，咱们就在工作室出摊了啊，宝宝们！明天工作室给你们直播铲梳子，行不行 ，K 老板？明天工作室见。